你今天来面试的是销售，销售、海外拓展，还有助理公关类型的。这个倒比较好奇啊，这个娇娇女啊，面试做销售啊。没有了，我其实因为我觉得可以挺多时间。销售有的时候脸皮需要厚一点。对，所以说我其实我之前在香港的时候也发过那个传单。传单。对。你所理解的销售是哪种销售？就可能面对面的。对，面对面。面对面，哎，你喜欢干这个？就我喜欢，就我可能活泼爱动嘛，我喜欢就是跟人打交道的。当然，我们都喜欢跟人打交道。我喜欢跟人面对面这样，因为我觉得我自己比较亲和力。对对对，亲和力。对。一般一看就是一个受过良好教育的。家教好。哎，家教非常好，而且呢，给人感觉非常舒服的。没有攻击性的一个女生，老板们都会特别喜欢。但是我反而要加问一个问题，你做的相对你认为比较叛逆的一件事情，而且你老妈不知道的，能体现你的个性，让老板们更深刻的认识。挑事儿吗？你叛逆的事情，妈妈在这儿，你要说最叛逆的一件事情，那不揭老底儿吗？不，这个年轻人他一定要有自己独立的想法。但是我们最担心的是什么？是叼着奶嘴的女生啊！那个时候我们也有压力。所以那句话说得好，人的成熟从对父母说不开始，是吧？可能最叛逆的时候，有时候因为爸妈可能就是紧张我的学业嘛，请来家教啊，或是去补习班里面。有一次我真的实在学得很烦，不想学习了，然后我就可能就逃课了。好叛逆啊！逃课了，真的。好叛逆啊！啊，如果你这个叫叛逆的话，那有些孩子就无法无天了啊。所以说我真的没有十分叛逆的。啊，对对。